大家注意看，把西兰花和胡萝卜放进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变成一道美食。楼下餐厅10分钟就卖出了50份，建议点赞收藏。首先树上摘的胡萝卜，把擦板擦成丝，西兰花也切成小朵。锅中水开，加少许盐和食用油，这是青菜翠绿不发黄的关键。烫个1分钟，捞出备用。碗中打入4个正经的母鸡蛋，放入1勺盐和水淀粉，用我陪嫁的筷子给它充分搅拌均匀。居中刷油，先放入焯好水的蔬菜垫底，然后倒入调好的鸡蛋液，包上保鲜膜，扎上60个小孔，水开上锅蒸22分钟。碗中加蒜末、小米辣、葱花，用热油呛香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饭店大厨熬制好的白灼汁。蒸好后像这样切成大大的小块，摆个好看的造型，配上蘸料，一道好看又好吃的花开富贵就做好了。大小朋友都爱吃，家里有老人孩子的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